can I say? It's complicated. Don't matter what you say, don't matter what you do. I only wanna do bad things to you. So good that you can't explain it. What can I say? It's complicated. Hey. Nothing's that bad if it feels good. So you come back like I knew you would. And we're both wild and the night's young. Enjoy my drug, breathe you into my face numb. Drop it down to that bass drum. I got what you dream about. Nail scratching my back. 祝 Dennis 求婚顺利，加油加油，一定 OK 的。哎，从研究所看你看到现在，然后在新加坡的厕所待了两个小时，看你们成功的走到了现在。我们想要祝你们一切顺利，然后希望你们之后可以一路的手牵着手一起走下去，好吗？好，加油，求婚加油，求婚结婚，然后一辈子都能幸幸福福、顺顺利利的。然后希望今天女主角不会发现，因为我觉得她会发现。求婚成功，加油！阿菜，加油！加油！我昨天就跟你说了，一定要记得8月29号这一天，包准你会吓死。其实虽然说我是浪漫的双鱼座，但是你一定想说为什么这么不浪漫，迟迟都没有求婚的动作呢？那是因为你知道你失业每天都在家要准备有多困难吗？然后但是为了你其实什么都是值得的。那今天经过了这些准备，还有包括你的朋友，然后我的朋友，然后大家一起努力，那希望最后的结局是你欣喜含着泪，不是含着泪还不够，要爆哭的说 yes。 Scars on my body, I can look at you and never get one. Am I out of my head? Am I out of my mind? If you only knew the bad things I like, don't think that I can't explain it. What can I say? So cause we're just living between the sheets. I want you forever, even when we're not together. Yeah, scars on my body, so I can take you wherever. 吴婉如，3年前的今天，我们还没有在一起。我记得我们在一场 Legacy 的演唱会上，听着拖拉库的音乐摇摆着身体，但是我完全没有在听。我唯一记得的是，我一直在偷瞄你的脸庞。即使那时候已经告白过一次，被你拒绝了，我仍然下定决心，死缠烂打也要跟你在一起。在跟你遇见你之前，别人问我说我想去哪边玩，有什么梦想，对未来的期望是什么，我总是可以说的天花乱坠。但遇见了你之后，我知道这一切如果不是你都没有意义。你常问我说为什么喜欢你，但因为总是睡觉前问的，所以我很快就睡着了。吴婉如，你自己不知道你自己有多好，
你总是很真诚的善待对周边每一个朋友，你总是非常的关心周边的事物，你呢总是非常在意其他周边人的感受，最重要的是你非常重视关于我的每一件事。那至于是什么时候下定决心想要跟你永远在一起，我想可能是我们牵手散步在街上的时候，也可能是我看到你在飞机上工作神采飞扬时，或者是我跟女生出去你吃醋然后不讲话的时候，又或是你睡不着钻进我怀里的时候。我也曾经想过在我们年华老去的时候，我们仍然可以像现在这样子手牵着手在街上漫步，就像现在一样。但是我唯一无法想象的是，如果这一切没有你我该怎么办。所以吴婉如，今天我想请你给我一个机会，让我许诺你更多的未来，让我们一起完成这些梦想。吴婉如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I love the pain, and I love the way that your breath knows me like Novocaine, and we are.Hi Cherry， 恭喜你要结婚了，然后希望你未来的生活也都可以很顺利，然后我们再一起去吃饭庆祝。宛如 Dennis， 很开心看到你们求婚成功，那也很希望你们之后能够一起开开心心过生活，然后帮助彼此成长，那双方就是可以共组一个很美好的家庭。Cherry， 今天有没有很惊喜呀？我真的很替你开心，也很感动。然后觉得以前的事情就像跑马灯一样，然后今天的你这么幸福，然后我也很开心，然后已经迫不及待要去参加你的婚礼了，然后一定要幸福哦，啾咪！希望他很感动的这一刻，就是被记录下来的时候是漂漂亮亮，然后我们想了非常多的谎话在骗他，然后看到他真的惊吓到很惊讶，然后充满幸福的表情，我就觉得很感到非常的满意。宛如接下来的日子都可以每天非常的幸福然后快乐。认识他这十几年里面我觉得非常的感动，然后我觉得就是真的在此刻真的要祝福他要幸福一辈子。认识你也大概快要十个年头了，就是一路这样看你过来，就觉得总算看到你即将要进入幸福的一刻，希望你们未来都能够好好的过哦。Hi Cherry， 恭喜你终于就是找到你最适合你的男人，然后也希望你们可以快快乐乐在一起一辈子。因为他跟我说他要去参加我们公司的优秀员工颁奖典礼，我完全被骗到，就是你真的成功了，而且就很谢谢他，就是也愿意跟我一起，就是走入下一个阶段。Dennis Cherry 求婚大作战成功！